被困在这些街道上，这是一个不断磨砺的过程。警察在我背后，我没有喝平，我们的兄弟们被困在下面艰难的生存，但记录并不友好，我们所知道的只是挣扎，尝试超越困扰，在忙碌中从不展现爱心。他们希望我们被束缚，为了压制我们，但是我们继续崛起，不想往冠鞠躬，每一天都是为了生存而战，剁鼻子但只为看到光明。我们在夜晚中失去了太多的朋友，试图弄得对，但系统并不紧密，赔率堆积如山，机会缺乏，没有榜样，必须走我们知道的路。街道塑造了我，无论好坏，总是活在边缘，这是一种诅咒。我们所知道的只是挣扎，试图在泛化中崛起，从不表现出爱意。他们希望我们被束缚，他们试图压制我们，但我们继续崛起，不向往冠鞠躬。所有的痛苦和艰难都会在你的灵魂上留下痕迹，必须保持信念，目标在眼前，决心永不失控，不断崛起，直到我们从这些黄金街道中解脱。我们只知道努力，试图崛起。